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八月七日公司台记台下播新闻，我是丁阿准。首先来关心今仔日有啥物新闻重点？嘉义的瑞成营进入十六强，台北鸿泰双城北回线、花莲中地甲和林路段经过抢修，伫今仔早起五点已经恢复双向通车。美国的经济数据无好，连带着咱台湾的电子股嘛轻损失，台积电落四趴，台股今仔日嘛落千多点。来关心，昨昏九点外，伫咧台东的天顶是熊熊出现一撮光，那像速度足慢的流星同款，落尾还佫有出现亲像爆炸同款的火光。咱国防部证实，这是中国发射的火箭，毋过官道伫咧大气层以外，对咱台湾是无危害。在台东的天顶看到一道光对天顶飞过，一个拖着长长的尾流，敢那流星同款。不过详细看，这个光点突然间扩大，就敢那是爆炸同款。随即红色的火球慢慢地落来。在初一下暗时九点二十五分左右，东部的海华风景管理处设置的海边的三机就是影像监视器，摄到这挂画面。好像一个很慢很慢的一个火流星下来，然后大概中间会有三到四次的爆炸影响。那爆炸的时候，它还在我们的海面上有一个倒影。对焦时间点，伫初一晚九点十四分，中共的东征三号乙载运火箭伫四川的西昌卫星发射中心发射升空。国防部表示，有严密的掌握应处。火箭伫咧飞过台湾中部，向西太平洋方向，弯道是伫咧大气层以外，对台湾并无危害。就连天文台伫咧九点外，也观测到光点飞过天顶。专家分析，应该是火箭伫咧飞时阵所排出来废气加水分形成长长的亮光带，再加上整体分解并不是爆炸。大概在海拔80公里到140公里这个区间呢，就是我们所谓的离子带的部分哦，它的气体很容易被游离，所以这个时候一旦被受到这个水蒸气的激发以后，它就会发光。对话木那是发射火箭，国防部也阁侦测到十七台次的强机、十一台次的强舰伫大海周边活动。其中十四台次强机是飞过海峡中线，但是中共伫咧最近并无宣布演习的资讯，煞出动比普通时加一倍强舰。国加上中共伫八月初也是建军节，学者分析，对话是想要表达政治性的意涵。也许这个因为八一这个建军节嘛，那他这个有些他政治上面的意味，所以他也许特别的这个多派一些船舰出来。那或许他本来有些其他的演训活动，他就顺便让他这个执行一下这个绕台的这样子的任务，说不定。学者表示，中军可能也是要同时应对美方伫咧南海加台海行动，一个加拿大军舰伫7月31日通过台海，表达宣示意味真高。记者综合报道。刘委会长指出，咱驻澳门办事处的外交人员十等的派遣机构啊，登来台湾。不过，因为澳门政府要求接任的人得爱签一中承诺书，才会当摕到签证，咱是无可能的答应。所以，目前咱的办事处剩两个刘委会人员。刘委会嘛呼吁澳门政府得爱赶紧来排除无必要障碍。那我方要正告澳门政府哈，尽速摒除不必要的障碍。友善处理澳处人员的派驻问题。刘委会副主委刘文杰向澳门政府发挥讲，外交部派驻伫澳门办事处的人员，伫最近结束十年的派遣，返来台湾。因故因为南方无法度接受澳门方面要求，去接的人员爱签一中承诺书，才能摕到签证。造成目前驻澳门代表处只干那村两位刘委会的人员。倘若仍坚持损人不利己的作为，那我方也会做最坏的打算，到时候一定会冲击到台澳的民间交流，还有澳门的国际形象，那所衍生的负面效应呢，就是澳方需支付完全责任。刘委会指出，澳门办事处协助各人办理护照、入籍国证明书、加签证文件等业务，目前只可能会当用网络有效加远端监控的方式处理，真不方便。我们政府不同意啊，签这个一中的相关的规定，那么我们是不是就放弃啊在澳门的就驻点？我觉得这个应该由外交部来做一个统一的协调规定。中国方面能够再次思考一下，两岸关系不是恶意的堆叠，它必须有一个对话的管道跟一个驻外的一个空间来去做一些协调，所以还是在这。呼吁撤销类似这样子的承诺书。中央立委也呼吁，澳门当局唔当片面式申请签证的政治条件，希望两方会当保留对话空间。
记者综合报道。因为美国的经济数据不好，美国四大指数全部拢落，其中跟咱台股较有牵连的费城半导体指数落超过7%，台股伫咧今仔日开盘就落价超过2000点以下。分析师表示，就算美国联准会到月要降利息，恐惊嘛无法度安踏市场对这经济挂虑。今仔日电子股是规个青顺顺，连带台积电是落要到6%，鸿海、广达、联发科等等嘛拢落5%。落尾台股收盘是收伫咧21638点，拢总落1004点，这落的幅度是已经创历史以来第四大。再来关心到凯美风台严重损断台铁的北回线，伫咧花莲的中德到河林的路段，因为土石流是规个断站。即马经过台铁抢修，北回线是提早一日，伫咧今仔早起5点恢复单线双向通车。天价多更，即班5点花莲开宜兰后山区间车，伫北回线停驶到岗了后，是台铁抢通了后第一班列车。车顶虽然人真少，不过对在地人来讲煞真重要，尤其是来往花莲到和平之间的上班的人。今天十几天没回去了，因为台风的关系嘛，啊，还有工作的因素啊，不得不进驻和平。第二班列车是5点54分，花莲西桥内的浦阳码头，为着原本要坐南回西台湾一连上班的民众，拢来坐这台手班对号快，预时间至少先6到7点钟。大家拢真感谢代替工程人员的辛劳。就是刚好国外的朋友要回去，不然我们就怕没有通，然后又要开车上去。这上班列车因看到过中途站了后，四个拢是土石流滚下过情形，而清水桥桥墩被冲走，铁皮路也开始空的。为安全，代替要求驾驶经过时阵爱降速。和平崇德间该路段受初期慢行以及列车交汇的关系，平均会延误20至30分钟。代替强调，小清水溪桥牛西正线有个爱到12月底才能完成抢修，为避免列车版本影响旅客行程安排。8月30开始，部分列车会调整时间表。8月30了后的对号列车会延后到8月16晚点开始开放订票。记者综合报道。凯美风台算断北回的铁路和公路，目前北部要去台东，仅仅剩6个飞行机班，一抓上座在420个人也常常拢客满，所以就算即马去台东自由行，会当补助1000块，退房率也是6%到30%。虽然即马咱这铁路的北回线是已经通车，不过交通的安全嘛是予民众真挂虑，陆续业者嘛呼吁着爱增加飞行机班。台东休热，观光景气无好，地方太热哦。初一暗时，热气球光雕活动恢复举办，不过热气球嘉年华到目前为止人比往年少，因为受到风台算断北回铁路、各公路交通未通，影响北部民众到台东观光。房地产业者表示，台东县8月份有自由行补助，1房1000块，不过因为交通问题，退房率降到30%。那个暑假的住房率本来有慢慢好起来的一个趋势哦，那在经过这一次台风，那铁公路受损的一个情况底下哦，那取消来到将近30%左右。北部往回东部，风台过后，仅剩空中的交通，两间航空业者一天分别往回5班，一抓一天上座在350人，网络定位看起来客满。不过，机场柜台刷出现话费报道率较低，可能是民众烦恼房机拄着天气停飞，如果无陆上的交通会当回停，这款心理的因素影响。本地业者会有交通部会当协调业者加开航班，或者是用大飞机来载人客。大飞机也不见得有机会可以过来，或者从南回，那成本又更高，所以取消的比例在100%。其实这个周末的航班的定位状况真的是非常的满，但是就航空公司的反应来说，其实报到率没有那么的好。休热剩无一个月，台东县观光业一年就靠休热的大月来支持，不过今年却受到大地震、个风台、交通断气的影响，景气继续真无好。业者呼吁政府会当重视台东的观光问题，协助业者渡过难关。记者综合报道。阿里山林铁的竹山站经过3年的改建，去年11月才重新启用。结果一个凯美风台来，大水雨直接就让机房设备隆重进水。针对有员工的质疑设计不良，林铁是驳回讲，那是因为雨量伤大，佮有停电抽水机无法度作用所造成的。未来佮会根据办法来因应这款极端的气候。
抽水机将水抽出去外口，继续向内底行，来到楼梯间向下骹看，地下室的积水够有八九十公分，机房设备全拢浸伫水内底。阿里山林铁竹山车站经过三年的改建，去年十一月才重新启用，员工安怎拢想袂到，一个开闭风台就让车站破工。下雨天雨水收集出来，然后让民众游客可以冲厕所。结果呢，因为它蓄水池满了之后，它的一个电池开关是异常的，导致它没有办法把水给截掉，所以导致它一直灌进去。工会表示，扣水池无法度家己排水，但会使靠抽水机。但石山车站伫山顶，风台天真熬停电，台风淹水状况一再发生，怀疑是设计不良。对此，林铁甲文资处澄清，绝对无设计不良，未来会因应一段气候讨论改善的方式。累积高达1633毫米的雨量。而且山区停电，抽水机无法正常运作，造成地下室机房积水，相关设备损坏，本处已经洽商尽速修复。开闭唔难造成石山车站机房淹水，林铁沿线嘛有未少土石崩落，也是树啊倒去的状况，累计有116处。工作人员当地赶工修理清理当中，估计照目前的进度，会使伫八月底完成。记者陈宏武民交馆嘉义报道。国际上要紧来看到俄罗斯甲欧美国家进行冷战时代以来上大规模的交换囚犯。欧美这边是放出10个人，俄罗斯也有放出16个人。拜登政府就表示讲，这是外交的一大胜利。不过，有学者认为，同意交换囚犯就是去顺着俄罗斯的意。听到当初和俄罗斯放出来的消息。美国《华尔街日报》的办公室一时间出现大声欢喜的话休。坐起哩布林基准备回乡的格绍科维奇，表情看起来真轻松。类似的场景也出现伫莫斯科。2022年伫斯洛维尼亚，伊间接罪名获得的杜尔佐夫红阿婆，个两位未成年的囡仔，做伙行落去布林基接受俄西亚总统普廷亲身迎接。即届俄西亚甲欧美换换人的协议。规模真大，是相当时1985年前苏联集团个西方有买29个人的交换。即届罗西亚同意释放的欧美人士计共16人，包含《华尔街日报》记者格绍科维奇在内。有的是互指控做间谍的活动，有的是互罗西亚认定煽动反政府极端思想。欧美同意释放的10个人，除了杜尔佐夫红阿婆之外，也拢予指控进行收集情报甚至暗杀的行为。针对换犯人的成功，美国除了表示欢迎予释放回国的人，也讲这是拜登政府外交的一个大胜利。Today's exchange is a feat of diplomacy that could have only been achieved with leaders that understand the vital importance of diplomacy and understand the vital importance that is that our alliances and partnerships can play in situations like this. 不过，住伫意大利的洛西亚政治学者认为，那阵民主党的阵营想要用即届的优胜和金的选情，可能是形势并告错误。If Democrats do that, and I'm Donald Trump, and Krasikov isn't it released, I don't know it yet, he can go and say, look, say what they just did is they showed weakness. They allowed a killer to come back to Russia, as will provoke a wave of new murders. 学者进一步指出，罗西亚同意释放一挂异议人士，其实是降低因在国内政治影响力的手段。欧美同意换犯人，其实是落入罗西亚的圈套。也那随后的政治效应是安怎，搁爱观察。公司新闻，齐家人编译。开闭风台拄啊扫过菲律宾、台湾、甲中国，造成真大的灾情。即马就研究指出，因为气候变迁，伫东南亚的风台结成的所在是离陆地愈来愈近，而且变强的速度嘛愈来愈紧，停留伫陆地时间嘛较久。学者表示，咱要加强基础设施，减少碳排放，才会当降低风台威胁。水淹到胸坎这么高，救援人员过手连船急救掉在内面的民众。堪比风台顶礼拜侵袭菲律宾、台湾和中国，风大雨大，造成真侪所在淹水，也有生命财产的损失。
有一份联合科学研究报告指出，受到气候变迁的影响，东南亚风台形成的地点离陆地愈来愈远，而且增强的速度更加紧，伫咧陆地停留的时间也更加长。The problems that we will encounter in the future is that these tropical cyclones will hit regions that have never had them before, so they are commonly going to be unprepared and they're going to have a lack of resilience.这是参加报告的研究人员，自19世纪到21世纪末期，分析64000外过去加未来风暴的模型所得出的结论。研究结果也指出，气候变迁造成海水暖化，改变东南亚热带风暴行的路线，影响当地6亿5000万的居民。有学者认为，这卖基础设施要全面加强。Redesign of the city infrastructure in terms of power, in terms of water, in terms of roads, in terms of rail, and so on. So these are huge projects. So you can't expect that to be completed in a year or two. But this will have to be the strategy that needs to be taken to cater for these stronger storms in the years to come.报告的第一作者，鲁本大学地球加环境学院助理教授贾纳建议，应该采取行动减少碳排放，来降低风暴所带来影响。也关开始保护沿海地区，避免受到国家强烈热带气旋的影响。公司新闻陈伟林编译。台中市有家长指控，伫咧学日的一间私立幼稚园，有教师摕铁布甲囡仔的手绑起来，互囡仔趴咧像狗咧食饭，甚至佮甲囡仔下去弄到椅啊等等一挂不当对待行为。即马受害六个囡仔要转学，煞拢无所在要感受。教育团体的一支教育局拢无协助安置计划。幼稚园监视器摄到这穿粉红衫的老师，先惊向一个囡仔，更加凶凶，甲大力摔出去，害这囡仔的头去弄到边的椅啊。这段影片和民众放去面册顶悬。台中乌日区某一间私立的幼儿园，有人检举讲有虐待囡仔的状况。初二有6个囡仔的家长做伙开记者会，出面控诉。对一个3、4岁的小孩子，都要抱起来摔。看那个影片的时候，就发现小孩子的手跟身体简直快要飞出去了。到底是有什么重大的状况，可以让一个老师那么有教的老师，可以对待一个这样3、4岁的小孩？每个在不同家庭的小孩都有陈述出在学校有被老师绑手的行为。中午吃饭时间，我问他说：“那你手被绑住要怎么吃饭？”孩子就做出小狗吃饭的行为，趴在桌上这样子吃。这是一个4岁孩子该承受的痛苦吗？家长是指控幼儿园的老师不懂管教，有用凉布把囡仔手绑掉了，叫因都爱恶狗仔食饭，搁把囡仔关伫便所，伫内底也是边仔用餐顶顶的做柜，造成讲囡仔回来暗时拢困袂去，半暝啊拢会起来哭，情绪无稳定。把幼儿园讨监视画面，搁去学囝尊正批，要求袂使公开。幼儿园是回应讲，影片已经交予教育局，家长若是私自公开，就是违法。因为他就违反儿少法嘛，违反那个那个个资法嘛，就有什么不对的行为。那个影片我自己交给教育局啦，我也没有说把它隐藏起来。林本教育文教基金会批评台中未输是虐待城市，这六个囡仔甲家长找无人协助，教育局到今阁无任何安置计划，要转学嘛找无学校要甲收。起因呢是在6个家长通通没有收到教育局的任何的安置的计划，他们自己打了好多幼儿园的电话，都没有人要接收他们的小孩，所以他们是双重的压力。台中市府到昨个进程是拢无回应，不过教育局7月31日某新闻稿表示，7月29日接到家长的检举，随着派人去稽查，有讨到监视画面，要求这个疑似虐待老师暂时袂使去带囡仔，而且嘛有召开审查会议，一定会赶紧来查明。记者综合报道。因为进前台北市逼出幼稚园的性侵案，这媒体到底当报道到什么程度，是引起伊议论。卫福部长开会就做出决议，未来司法调查当中的二少性侵案，若是这个嫌犯还搁伫咧二少新庄，也是老人机构咧服务，媒体就会当来公布这个单位的名称，上紧伫咧8月中就会公告实施。
台北市信义区一间幼儿园逼出疑似老师性侵的案件，媒体因为离校宽法的规定，无报道相关案件，引起外界议论。卫福部初一开会讨论媒体报道离校甲性暴力事件之因错陷，达成初步决议。未来成年行为人若无排除触法嫌疑进程，那一员服务伫离校新疆老人登记过，媒体应报道前一段会议名字。如果他还服务在这些特定对象，特别是比较脆弱性高的、自我保护能力低的，我们担心会有更多的潜在被害人遭受到伤害。卫福部表示，经规范媒体明报道离校性侵的内容，包含行为人未满18岁以前，或者是行为人被害者是亲属关系，而且未来也受罚，用再发分级。那因为报道有名人争夺监护权等较轻微的事件违法，要求落地对赛。啊，不过牵涉较严重案件都要再发，高举定经济，避免一处伤害之效。重大事件或者是有多名受害者的时候，其实就需要让公众知道这样子的一个状况，才能达到就是知情权的部分。另外，媒体是不是应报道出行为人的名字，考虑各组法，为何不一贯是保守态度？暗国强调，一礼拜内会收集各界意见作为指引修正依据，相近8月中就应公告上路。记者综合报道。有一位印尼一个家属看护向 NGO 团体来讨救兵，讲伊受到雇主的性侵，还佮有限制行动等等。NGO 团体追查落去，才发现到伊的雇主竟然是性侵案的通缉犯，要求劳动部佮基隆市政府来检讨改善，以防这款的案件佮再发生。想起让人虐待痛苦的过去，来台湾做看护工的被害者，在 NGO 团体陪伴之下参加记者会，讲过去9个月，让人请到家人一户服务，却根本无看到需要照顾的老大人，各指控遭到头家性侵限制行动。如果在台湾犯有刑事案件，他们按照规定都是会被遣返回国，丧失工作权的。可是为什么身为通缉犯的雇主，却可以堂堂正正的请外劳？这是非常双标的。NGO 团体认为，劳动部法令有空棒，根本无法度规范这种的雇主，和伊讲在真危险的处境当中。参加立委是积极9个月之间，基隆市社会处拢无派人访视，警察局也和这性侵通缉犯逍遥法外。我们希望未来推动修法，可以把这样的一个范围、对象及不同的阶段，如果遭通缉的话，我想我们可以大家再来讨论怎么样把法规上面再做一些修正。不是优先访视的对象，那我们也会想安排一些比较了解他母语的一些通译人员或是志工，那我们就以电话关怀的方式来做。劳动部强调，未来进行修法，希望应在雇主申请看护期间的资格顶端加强把关。基隆市社会处是强调，案发了后，考虑人力量能，会检讨相关访视作业，增加电话访视等的罪犯关怀期间。记者综合报道。观光署公布去年来台湾的外国客消费的状况，上高尾就是韩国的旅客平均一日开1500块台票。另外，外国客上多是来自新南向的18国。观光学者的分析讲，这旅客来源甲疫情爆发之前是拢无同啊，所以就要来检视大数据，针对无同的市场刺激消费。在捷运站边啊，这间较有名的豆奶店，一早起就真侪外国的旅客伫咧排队。观光署针对去年来台湾外国旅客进行调查，美食和特色的小吃是吸引观光客来台湾的上主要原因。那在购买力的部分是韩国的旅客第一名，平均一天开44.96美金，换算台币差不多1500。过来是中国的旅客，第三名是韩国旅客，一天差不多开1200块台币。牛肉不能带，但是一般台湾的小吃也很多。对，一般会带一些回老家吃的东西，衣服也有，昨天买了鞋子，好买。人看旅客来往国家也比疫情之前无啥同。在去年全年649万的外国旅客里面，新南向18个国家占37%，韩国客比较20%，日本客是排第三14%，平均停留的时间是7.39小时，整体消费比过去稍微较下半。
观光数今年甲来台湾的目标旅客定做10,000,000人。交通部长李明岩表示，伫下半年的落动手推出机票甲高铁票等促销方案。今年包括地震、包括台风、包括中共的军演，观光客今年上半年大概少了将近100万。我们预估了，到目前大概是430-440万左右，所以我们还有很大成长的空间。游客的这个大数据，也就是他的动机啦、他的意向，甚至他的需求，这一块都必须要透过数据化的分析来做了解。观光学者分析，因应旅客来往国家重新洗牌，甲疫情了旅游模式改变，观光署会当利用大数据，对不同市场做精准的行销。比如讲，港澳客是以家庭旅游较侪，依照因的需求来设计，才能提高消费意愿，也让旅客会当搁再回来。记者综合报道。咱台湾有多元的族群，那文化真多样，食食嘛是多变化。所以，从今仔日开始，就举办台湾美食展，有来自各部会、各大企业的单位，做伙来展出在地特色的食食文化。总统赖清德也去到场，希望这会当成做咱的观光特色。冰冰凉凉的珍珠奶茶，这么烧热的天气，唔啊，台湾人爱啉，伫国外也真出名。有台湾文书作家表示，其实台湾的珍珠是模仿来自东南亚的西国米做的。为这段历史，就通知影台湾是移民社会，由多元族群组成。咱上早是从为印尼进口入来，足久就有啊吼。咱这边讲的迄落西米露啦，咱做一条熟悉的，做熟悉的哦，就算西米露。啊，尾啊有咱台湾有产那个番薯，咱有番薯粉做，有做啊较大粒出来。每一种食食背后，拢可能有真趣味的历史文化故事。八月初二到初五举行的台湾美食展，文化部展区以石目鱼、蚵仔、山仔、牛肉甲珍珠凉茶五种台湾味的美食，了解台湾的食食文化。总统赖清德讲，台湾丰富多元的食食文化，通予咱对外宣传观光。因为吃在地的美食，多一份味道。什么味道呢？就是文化的滋味。我们要每一个县市都要把它的美食或是观光的亮点把它凸显出来，这样哦来打造国内的旅游，也可以有国外旅游的效果。把台湾的美食变作吸引外国游客来台湾观光的动力。台湾美食在现场由各地方政府的单位在现各县市的食食特色。另外，交通部表示，这几年当咧参平心餐厅的米其林指南合作，增加平心台湾的特色餐厅，希望增加国际连结度。记者郭文正准由台北报道。新北市政府有举办两礼拜的食农教育展，而且佫有推动食农的台语教案，佮农场的业者来合作，希望会当带囡仔做伙来学台语，那了解农作物。老师用台语绘本教小朋友熟悉菜市的物件，真侪囡仔是念甲真大声，嘛真认同。这是新北市政府举办的食农教育展，为着要让囡仔用台语来认识食农教育，新北市农业局甲农场业者合作设计台语教案，鼓励小朋友那学台语，那了解农作物。即卖囡仔吼，拢可能拢伫都市大汉，所以伊对即个咱食的物件可能较无了解，所以讲。哦，即个为这牛宝啊吼，写这教案吼，主要就是要吼咱即马新北市的老师吼，啊对即个参园教育有兴趣的老师，会使直接提这教案，然后呢，会使伫个课程内底，就会使教伊学生啊。用台语教囡仔熟悉木耳的生长过程，实际带小朋友到农场来接木耳，农场业者是对捡树枝、种坑、拍捆，到生长一项啊一项啊豆豆啊教，课程结束。了后，阁会予小朋友甲半只个模拟手机，扎登去处理种模拟。开始种，要安那种，到要安那食，做一个完整的课程安尼。所以就会予囡仔家己种，看底拢是因家己种的，啊到后壁安那采收安那食安尼。卢宝有机农场是目前唯一一间有甲新北市农业局合作的完整台语教案业者。农业局希望未来有搁较侪农场参加，予台语是农教育，唔呐伫国校啊，会当到各中教学，甚至到社区推广，予搁较侪人知影。记者伫阿双、柯敏姐新闻报道。
讲台语学台文长时间，为着要推广本土语言的阅读甲创作，嘉义市文化局都有配合独立书店来举办五场的讲座，邀请到五位台语文创的作家，用诗文、歌曲等等的创作来分享交流，希望让正常拢会当感受到台语文学的优雅甲艺术。台语诗人罗汉秀老师用大家来小解伊的作品，有讲国家历史的诗，也有小解台湾各管区的诗。罗汉秀老师就鼓励大家讲，台语诗会当有真侪特殊呈现的方式，透过这种结合，就会当把咱的文化甲母语，互更加侪人来看到。有个人拢对台语有一寡误解，感觉伊就较粗俗、较粗鲁。但咱伫个这个过程当中啊，听老师安尼分享，那感觉讲是足优美的、足优雅的，而且呢，都。充满着对这块土地的这种感情、这种爱。我希望讲，这诗歌的作品也当涵盖面也当较宽，不一定讲干某一个展出。所以，不只是讲，诗甲音乐做结合，我嘛尽量甲诗去甲戏剧、甲舞蹈，甚至甲艺术歌曲、甲歌剧去结合。嘉义市文化局配合在地独立书店，邀请几位台语诗、台语小说或者是台语文推广的人。针对台语文学举办讲座活动，希望来推广台语文的阅读创作甲学习。写文章，还是讲要写歌，你也无台语文的底子，还是讲你无讲台语，你无法当写出遮水的诗。上重要就是搁找回你爱去看册、读册的力量，搁来你爱家己动手，把你爸母的记录写出来安尼。罗汉秀老师表示。无伊的保存，袂当干那靠国家的政策来要求，包括诗、小说或者是歌词，这类文学作品，让语言甲文字的使用活进生活，才会当让台语文的推广愈来愈顺利。记者林慧婷家己报道。歌戏是咱台湾的传统戏剧，即马嘛咧对时行来结合电脑戏剧的技术，来看到明华园戏剧总团将因长条的演员孙翠凤一挂歌戏的动作完整放入去电脑内底，用玩物调的方式伫咧戏剧的空间呈现，互观众会当来看歌戏的表演。而且明华园嘛正咧规划要甲这玩物调的技术融合歌戏的教学，利用科技来帮助传承歌戏。操控戏剧世界内底一进步，就通设计的馆舞场内底，小解明华园戏剧总团的博物馆。明华园参流行歌手乐团合作，甲经典戏曲和上主编正录编做全新的歌曲，结合馆舞场的影像，和观众新的看戏经验。每一年明华园总团拢咧思考，我今年出来的新戏，我到底要安怎甲现代的观众做结合？做交流，北欧他们用了歌剧，再加上摇滚乐的做法，然后融合出很现代、很新颖的新的音乐模式。然后那寡戏呢？寡戏是Taiwanese opera。纯粹香港寡戏自古以来就是一直随时代进步，对咧改变的传统戏曲，每一年都爱变出新的出头。正像即摆为了创作《玩舞调》内底的戏剧角色，明华园表示，除了开大钱，也真考验演员的耐心。辛苦的地方是孙老师要同一个动作真的是 N 遍，那我有帮他统计，最少的一个动作做了42次。孙翠凤为了学电脑练出上完整的动作，每一个动作都要斟酌做真侪摆才通完成。明华园表示，即摆电脑内底已经有孙翠凤的戏剧角色。出来规划用这个戏剧角色融入歌戏教学课程，让歌戏的传承通更加多元、更加利便。记者林玉凯台北报道。人讲愈在地就是愈国际，今嘛咱的传统戏剧嘛代表咱台湾去到巴黎参加文化奥运。这个表演团体伫咧文化奥运的台湾馆演出，是吸引到真侪外国人来欣赏。其中都有甲戏剧新编的团队用台语结合客语，做会唱出台湾历史的价值，嘛有传达到咱台湾对性别平权的尊重。这精彩的表演，让世界看到多元的台湾文化。
用台湾上传统的歌戏《柳开彩琴旗》，夹个台卡来个外国朋友互动，这是戏曲实编团队为了芭蕾文化奥运所表演的在恁家义歌戏，用比武招亲的内容演出公主互相喜爱、王子喜欢查甫的故事，用歌戏传达台湾作为亚洲第一个同性婚姻合法的国家，展现台湾对性别平权的尊重。来法国表演呢，最重要的是这语言的隔阂，就是我们在对各式各样这个世界的人呢，不管是国籍啊，还有语言上啊，他们是完全听不懂的状况下呢，我们要如何用肢体的表达，然后让他们知道我们说的是台湾的语言。接下来表演的是《可怜的人》，戏曲新编团队改编自法国经典文学的《悲惨世界》，因希望透过法国历史来展现出客家族群四季迁徙的过程，甲客家以客为家的韧性。以客家这个字，其实它就是以客为家，对，它没有居无定所，它没有一个定点，对，作为一个他固定的住所。那在《悲惨世界》这出戏，可以在这里看到一些客家的精神。另外，台湾的乐团 Alut 东京星也在舞台上展现台式摇滚，将台湾庙口文化介绍给法国朋友。文化部希望大家会当斗阵支持台湾文化表演，除了替台湾选手加油以外，也让世界看见台湾。记者第阿双柯敏哲台北报道。天气报你知，咱做伙来关心各地头的温度。北部地区31度至36度，中部地区30度至35度，南部地区30度至36度，东部地区30度至34度。各外岛地区29度至34度。感谢您收看今日的公司台记台下晡新闻，我是丁阿尊，咱后礼拜一同一个时间再会。